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imon，我现在在这个釜山的海边。那现在呢是晚上6点，大概呢非常冷，大概只有2到3度吧。但是呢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漂亮，风景很美。只是呢，我用手机，但是我不知道这样会不会太晃。但今天就想跟大家分享一些呢，我觉得现在可能30岁左右的朋友呢都会有的一些烦恼。那简单来说呢，我觉得我最近呢发现，其实选择住在哪里呢，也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。那这个事情呢，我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意会到呢？我是从读了一本书，叫做《纳瓦尔宝典》。那这本书呢，是一位非常厉害的创投的一位就是美国创投很厉害的这个叫做 Naval。那他呢投了非常多，例如像 Airbnb Uber 这些公司，但详细还有什么我也有点忘记了。反正那本书呢非常赞，我推荐大家可以去看。那你也可以去追踪他的推特。那本书叫做《纳瓦尔宝典》。那里面呢，他就讲到说，他觉得呢，你的人生呢需要去思考几个问题。一个就是呢，你住在哪里，你要选择住在哪里，然后呢，你要跟谁在一起，然后呢，你要做什么样的工作？但是这工作这个我有点忘记了。但是我非常印象深刻，就是你选择你要住哪里，跟你要跟谁在一起。对，我都记得一些比较这个奇怪的重点。但这个事情呢，就让我去思考说，我好像这辈子没有思考过说我要住在哪里。那为什么我会对这印象深刻？哇，看真的好冷哦！就是因为呢，我觉得我一直在思考说呢，要怎么工作，要怎么赚钱，然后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。但是呢，没有去想说我要住在哪里。那你说啊，可是你想要你梦想中的是一个生活，那生活里面应该就会有你要住在哪里啊？但是我只有想到我要住在什么样的房子，这个装潢是怎样，但是呢，没有去思考说我要住在哪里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真的是非常冷哦，干超级无敌冷。但是这边的海滩非常，它这个沙呢很细，完全不会黏黏的，因为这边气候比较干燥，所以其实算很舒服。我觉得应该夏天来这边会更爽。好，反正加上我今年呢，跟去年，因为前年就是这2年疫情结束之后呢，出国比较多，所以我就开始思考居住的这个环境的问题。但因为我们一般人呢，大学毕业就是找个工作，找工作之后呢，你可能就住在家里附近，或者是你工作地方的附近，所以我们不会去思考说我们要住在哪里。其实就没有什么，就是一般人来说，但我觉得现在也不是这样，不是应该说，如果你没有思考这个问题的话呢，你大概就是你工作在哪里就住在哪里。但我觉得其实这一点呢，需要更主动的去思考这个问题。这也是我最近在想的，因为其实呢，每个国家跟每个住的地方，天气气候对一个人来说，我觉得环境对一个人非常影响非常大。但我一开始我原本只想说是周遭的人影响你很大，因为如果你周遭的人都很认真工作赚钱，那你就会很认真工作赚钱。但可能这些人呢会忽略身体健康。但如果你的身边的人都是很重视身体健康的，那你可能也是很重视身体健康。
那如果你身边的人都是抽烟喝酒，那你大概也是抽烟喝酒。而且我觉得这个点呢，环境周遭的环境对一个人影响是我们低估非常大的一个，就是很少人会去重视这点，但我觉得这一点影响一个人非常非常大。因为我是从看了《原子习惯》之后才开始意识到这个事情。最简单的就是我去健身房，只要远一点，干真的就不会想去，因为那阻力太大。但如果近一点的，或者是说呢，天气不要那么冷，就会想去。所以其实环境对一个人来说影响很大。那后来我又发现说，你住的地方也影响很大。其实这当中呢，包括空气品质、气候、湿度，这个地理位置，真的是非常大。因为呢，像我本身就是比较容易过敏的人，那我在台湾呢就很容易过敏。可是呢，我每次到韩国或者是日本，尤其是日本，那个过敏的现象呢就改善非常多。然后加上呢，这个因为台湾就气候比较干、比较湿嘛，你的鞋子穿久呢，脚就会痒痒的，就是有霉菌嘛，它其实影响也非常大。但其实你再想一下，这个环境影响人到底大不大呢？其实应该是非常大，因为如果你是住在北极，哇，你那个生活跟住在台湾那就完全不一样嘛。好，讲了这么多，我只是想说呢，我觉得在现在这个时代呢，我们有更多的工具可以赚钱。其实已经不一定需要待在一个地方工作赚钱，但如果现在已经有一些成家立业的朋友，可能比较困难。但我觉得还是可以主动的，就从一个被动的我住在哪里，变成主动的去思考这个问题。像我最近就觉得说，我很想去住靠海的地方，尤其是来这次釜山之后呢，更这样觉得。因为我以前就会去，我有时候就会突然跑去花莲或宜兰。那为什么我想去呢？就是我就订个饭店，也不是饭店，那民宿啊，靠近海边的。然后呢，我什么也不做，我就是待在那民宿看海，因为我觉得我很喜欢听海的声音，而且听一听呢，就觉得充满能量，然后呢，创作也会比较有灵感，然后也会工作也会比较有动机。那其实呢，我觉得这个我听了很多一些，这我不知道是身心灵还是怎样，反正呢，人多接触大自然，这个能量状况真的会比较好。我自己的亲身体会也是这样。像我以前就很少去什么公园啊、海边啊、山上啊，但我现在就比较喜欢去，可能也是年纪比较大。然后我就觉得呢，因为这次来釜山，我们就住在呢这个，反正就是这一排的其中一个。出来之后呢，就可以看到海，然后睡觉呢，晚上也可以听到海的声音。我就觉得哇，这个真的太棒了吧！如果我在台北呢，就要开白噪音你才能听得到，但是你在釜山这边呢，好不管，反正如果你住在海边，就可以有这样的感觉。所以呢，我就希望我可能可以在1到2年之内呢，去住个海边试试看。但要住呢，对大部分人来说最麻烦应该就工作。如果你现在是在公司稳定上班，或是有家庭的 ，OK， 确实可能比较困难。但如果你是年轻人，我觉得呢，我现在如果可以回到我大学毕业的时候呢，我绝对不会去找一个固定的工作，待在一个地方。OK， 虽然我大学毕业也没有去公司上班，但是我觉得我那时候呢，现在回想起来最可惜的事情，不是没有跟哪个女生告白，最可惜的事情呢，就是我没有出国出去走走住看。因为你在年轻的时候呢，你的体力、身体是最好的状态，而且呢，你也不会有家庭的负担，你也不会呢
有什么工作赚钱的压力。当然啦，一定还是会有，只是可能跟那个有成家立业的人比起来，已经比较轻了吧。所以我觉得这时候呢，真的是非常适合出去走一走。比如说呢，像很多人做数位游牧，但我觉得数位游牧也是会有很麻烦的地方。但我先不讨论。但我觉得应该不是说，我觉得出发点应该不是说，哦，我不想待在办公室，然后呢，我想到处玩，所以呢，我去做数位游牧。我觉得出发点可能是基于你想找到你喜欢、适合居住的地方，但可能同时也会有这种效果吧。OK， 比如说你就可以去日本冲绳，因为我喜欢靠海啊，或是韩国，或是有人去泰国、越南之类的。像现在很多 YouTuber 都去越南嘛，但我是比较不喜欢东南亚，因为我喜欢干燥的地方。然后我觉得日本、韩国的食物还是吃的比较干净，因为我去2次泰国，可能我肠胃比较弱，我都水土不服，有点落晒，有一次比较惨，还发烧，在饭店躺了好几天。好，反正呢，就是因为我有去过这些国家，我才会有这些结论，我才知道我更想住在哪里嘛。那这是一个。那接下来就是说，那工作怎么办？我觉得工作现在这个东西呢，我之前就觉得虽然有点奇怪，但现在呢觉得更奇怪。但现在的奇怪呢，我觉得比较是基于AI 的进步，更确定呢我的思考。我觉得可以从2件事情来看。第一个呢，疫情的时候，大家原本无法接受一个公司一定要在一个办公室，可是疫情的时候证明了，你人不在公司，公司也是可以运作下去，甚至可以运作得更好、更有效率。因为其实说真的，如果你是在工作的朋友，你就会知道，你不可能一天8个小时都在工作，大家都是能混就混，能偷懒就偷懒。太快做完呢，还会被主管说你怎么那么早做完，你没事干哦，他就会给你更多工作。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大家嘛就能混就混，拖到下班再弄就好。但其实就是呢，不用花那么多时间，你就可以完成很多工作。因为我自己亲身体验，我自己算是艺人公司嘛，这样我也不知道算不算，但是我都发现，其实你要赚到一定的钱，做的事情真的不用一天8个小时。但是也要看啊，也不一定啊，就是看，就是我的意思是说，如果一天只可以做到8个小时哦，像以前高中那么认真念书的话哦，其实可以赚超多钱。那现在呢，又回到一个话题，那你说，那如果我要数位游牧，或者说我不想在一个地方工作的话，那怎么办？其实现在有非常多方式，比如说呢，最简单的，短影片接案可不可以？一定可以。你不要用太贵的价钱去做短影片接案。那这东西呢，剪辑没什么难度，尤其是现在 AI， 你用剪映，你可以做到所有事情的所有大家剪的影片做出来的东西。那你可不可以去接案呢？也可以，对不对？一支影片1000、1500，可不可以赚？可以，虽然可能比较低一点的，应该说比较这个血流成河的竞争、销价竞争，但你可不可以赚钱？可以。而且呢，如果你去一些国家，其实说真的，我自己在日本、韩国旅游，我觉得呢，物价根本就比台湾便宜。但是你只要看到这个 Threads 上面有人说呢，哇，日本比台湾便宜耶，哪里比台湾便宜耶，泰国的房子比台湾便宜耶，大家就会开始这么酸。那你不要回来台湾啊，那你不要看台湾的健保啊。但我觉得这个呢，都是他妈就是很奇怪的人会说这种话。如果是我呢，我就会说，干这些都低能儿。
因为事实就是呢，事实就是这样。但是我觉得台湾人就很不愿意承认自己的不好。然后呢，有人说啊你不好，然后我就泡你。但我觉得这些人呢，大多数都是他没办法离开台湾。然后呢，如果他知道说哇国外生活比较好，他不能去，他当然不爽，他就泡你嘛，对不对？但我觉得这也不是重点。我觉得重点就是呢，如果假设你不用赚那么多钱，在国外生活，他们物价不用那么高，比如说越南、泰国什么的，那你赚个2-3万去那边生活也是足够的。但是呢，这从中呢，你就可以得到很多经验，或是呢，你可以去了解你需要住在哪里。当然有人会说，可是这样子我没有工作，我没有累积经验。但是如果你去看呢，像很多大公司，也不大公司啊，一些企业，他们在选人，他根本不 care 你的学历是什么。其实如果我是老板，我根本也不 care 你的学历是什么，我只 care 你到底会不会啊？就你的东西到底能不能帮助到我？甚至你就不要上班，你就想嘛，你去上班也是帮别人解决问题，你自己工作呢也是解决问题。那终究的问题就是呢，你到底能帮助别人解决什么问题？这才是事实的，这才是关键，对不对？你念书呢，好的学历只是让别人觉得说，哦，我觉得你学历比较好，那我可能呢觉得你解决能力的问题比较好，所以呢，我愿意付高的薪水给你。但其实说到底，就是你的技能到底可以解决什么问题？但我觉得现在透过 AI， 你可以呢加速你学习这些技能的重点。因为我就问你，现在除了大学生之外，其他人在学习 AI 都怎么学？不外乎就是呢，看 YouTube 上面的影片，国外的教学影片，然后有一堆这个什么史丹佛大学、哈佛大学，他们都有线上课，免费的可以看。Google 自己也有课可以看。然后呢，你也可以问 GPT 去学怎么写程式，甚至你也不用学怎么写程式，你学跟 AI 怎么互动。就我身边的朋友呢，全部都是上网自己在学，也没有人去上课。那这就回到一个重点啊，那你可不可以学？一定也可以嘛。就透过网络上资源，你学的东西呢是无限的，根本学不完。而且呢，这也是个问题，学不完就很麻烦。所以我讲到头来，我觉得现在呢是更好的机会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是年轻的朋友，你真的想要，你有点迷茫，你不知道干嘛 ，OK， 我觉得出国走走会是一个非常好的方法，而且现在机票也很便宜，Airbnb 7年住宿呢也更便宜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觉得这蛮好的。好，这个讲到头来，我觉得我们还是可以去思考说，到底要住在哪里，对不对？哪里比较适合你？那如果有家庭的朋友呢，可能就比较复杂，比较麻烦。但是我最近在学日文，我就发现呢，其实也很多人呢是有家庭，他们想移民去日本，也是千方百计跟他拼命，那也是可以。像我有个同学，然后呢，他们家但他是自己做生意开餐厅的，他老婆怀孕，他就呢带着他老婆跟他老婆一起来学日文，学超快，因为他们呢就是计划要移民去日本，真的非常有动力。然后呢，学了大概半年到好像半年多一点吧，1年就考过N2了，非常厉害。现在准备去日本创业，所以我觉得其实呢，想尽办法呢，都还是有机会的。哇，真的是太漂亮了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这样了，随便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大家拜拜。哦，对了，这个呢，我在3月5号跟3月8号呢，我跟一位我的朋友矽谷的工程师易姐，我们有开一场
这个关于 AI 自动化的讲座。那我主要呢会分享这个业务或者是艺人公司的朋友如何透过 AI 呢获取更多名单。那在里面呢会跟大家一些分享我自己最近实做的一些心得啦。我不敢说我现在特别的懂 AI 还干嘛，但可能有一点小小的体悟可以跟大家分享。如果你想参加的话，你可以点选下面的链接。但是呢，这位易杰呢就非常厉害，他是矽谷工程师，他也会呢在这讲座跟大家分享。那如果你可以我们这讲座非常的便宜啊，真的大概比你吃一顿高级餐厅的钱还要便宜。但如果你可以透过这样的分享，听到矽谷工程师的分享呢，真是机会难得。所以呢，大家千万不要错过，好不好？可以点选下面的链接可以报名。那今天就是我在釜山拍的影片，超级漂亮。大家拜拜，耶！